大家好，今天我们聊一聊日本战国长宗我部氏。长宗我部氏据说是中国的渡来人秦氏的后代。镰仓幕府初期，秦能俊迁到土佐国长冈郡宗我部乡，被称作长宗我部氏。至战国时期，已成为土佐国的七大家族之一。1507年，长宗我部氏的靠山幕府管领细川政元。在这里插一句，之前毛利氏那一期，我将细川政元的照片放成了武田信虎的，虽然这是因为这两个人长得的确很相像，无法分辨，但还是要向细川大人道歉。说回正文，1507年，细川大人遇刺身亡，长宗我部氏失去靠山，被其余六大家族袭击，家督长宗我部兼续自尽。后来在土佐国国司伊条氏的保护下回到冈峰城，由长宗我部国亲继任家督。1539年，长宗我部元亲出生。小时候的元亲由于相貌清秀，不喜言谈，如女孩子一般，被称为姬若子。1555年，本山氏家督本山茂宗去世，土佐国微妙的平衡被打破。土佐国的面积虽然不小，但大多为山地，如果寻找平原的话，相信大家的目光都会聚集到这里。没错，七大家族中有五家的核心区都在这里，分别是长宗我部氏的冈峰城、本山氏的昭仓城、香宗我部氏的香宗城、吉良氏的吉良城、大平氏的廉池城，并以此为据点发展各自深厚的山地势力。当同一个平原分属于不同的势力时，各方都会产生强烈的不安感。现在的俄乌冲突也是同样道理。1558年，香宗我部氏臣服于长宗我部氏，长宗我部元亲的三弟香宗我部亲太成为香宗我部的指定继承人。而之前吉良氏家督吉良宣直在外出打猎时被本山氏派兵围猎身亡，吉良氏被本山氏吞并，大平氏和东边的金野氏则投靠了伊条氏。1560年，长宗我部氏与本山氏在长滨对战，这也是22岁的长宗我部元亲的人生初战。上阵前，姬若子发出了灵魂拷问：谁能告诉我，这个叫长矛的东西到底该怎么用？家臣们不知为什么，突然觉得这场战斗可能要输，只得嘱咐姬若子握紧长矛，攻敌面门，勇往直前。于是长宗我部元亲手持长矛，率领着50个人冲击敌阵。战争的残酷和人数多少无关，无非是赢了站着，输了躺下。长滨之战，长宗我部元亲击杀敌将2名，成为了战斗结束后站着的那一个。从此姬若子的称呼变为鬼若子。不过此战过后不久，长宗我部国亲突然病逝，元亲继任家督。1562年，长宗我部元亲率兵3000攻击本山氏居城昭仓城。这一战是本山氏和长宗我部氏的决战，本山氏的大将悉数出战，双方先后在神田城、昭仓城、本山城、瓜生野城缠斗。1568年，本山氏降服，而土佐国的格局也变为三分天下，分别是西土佐的霸主伊条氏、东土佐的霸主长宗我部氏和在东边占据一个更小平原的安邑氏。1569年，长宗我部元亲率兵7000分水陆2路攻击安邑城，城主安邑国虎没有等来伊条氏的援兵，兵败自尽。伊条氏家督伊条坚定之所以没有来救援，是因为他的地盘占据了土佐国高端木材场地和航海贸易节点，因此他正在和对岸的老丈人大友宗麟配合，谋求沿着航线向伊予国的方向发展，对于东边长宗我部氏和安邑氏的争端并不太关心。当时伊予国南部的盟主是西园寺公广，被称为文武全才的大将。从他的数值来看，这个文武全才让人有些疑惑。不过当看到伊条坚定的数值后，我们一定会恍然大悟。相比之下，西园寺公广绝对是文武全才。我很好奇伊条坚定的策略1和策略0能有什么区别，策略1到底能想出什么计谋来。应该说伊条坚定和西园寺公广能在茫茫人海中找到对方的确不易，他们也非常珍惜和对方交手的机会。因此当安邑城被攻陷时，伊条坚定正在沉迷于和南伊予西园寺公广的纷争中不能自拔。所谓天下武功唯快不破，
就在长宗我部氏盘算如何拿下一条氏的时候，一条坚定以凭借自己超凡的计谋抢先动手，手刃了自己手下的家老，土居宗山。原因是这个老头天天批评他沉迷享乐，不思进取，这严重影响了他的进取心。家臣们经过讨论，觉得像这样的明主圣君，咱们不能自己独享，一定要贡献出去。于是联手把一条坚定轰到对岸大有氏那儿去了。这一招片甲不留，看得长宗我部氏目瞪口呆，不禁感慨一条坚定的动作也太快了，一眨眼人都不见了。随后开始了对一条氏势力的接收工作。1575年，一条坚定卷土重来，在大有氏的支持下，聚集3500人发动反攻，在40000石川列阵。长宗我部氏启动一领巨族的技能，快速征兵7000前去迎战。所谓一领巨族，是长宗我部氏推行的一种兵农一体制度，凡拥有3厅以上的土地者，每户需自备盔甲一副，平时务农，战时立刻投入战斗。虽然和织田信长的兵农分离制度正好相反，但该制度还是比较符合四国当时的实际经济状况的。说到这儿，联想起现在手机里那些办公联络软件，不知算不算一种新时代的一领巨族制度。一条坚定面对不利局面，只是微微一笑，再次对自己使用了片甲不留技能，跑到一个小岛隐居去了。长宗我部元亲完成了土佐国的统一，此时四国范围内已没有可以和长宗我部元亲抗衡的军事力量，四国制霸本质上已不再是军事问题，而是长宗我部氏和织田信长以及毛利氏等外部势力的协调问题。1575年起，长宗我部军开始先后进攻阿波国的三好氏和伊予国的河野氏等势力。伊予国的河野氏向盟友毛利氏求援，毛利氏派小早川隆景率兵支援，而织田信长则表态支持长宗我部氏的征伐，以牵制三好氏和毛利氏的力量，并任命明智光秀担任双方的联络人。1581年，毛利氏开始全力抵抗织田信长，小早川隆景从伊予国撤军，不再与长宗我部氏纠缠，而三好氏那边则被迫投靠了织田信长。长宗我部氏已不存在对毛利氏和三好氏的牵制作用，因此织田信长态度完全转变，要求长宗我部氏放弃统一四国，交出除土佐国和阿波国南部以外其余所有的占领区。长宗我部元亲回应，四国是我们自己打下来的，不是信长大人赏赐的，不可能交出，遭到织田信长的嘲笑。一只四国贫瘠之地的蝙蝠还妄想着展翅翱翔。期间明智光秀多次调解，希望长宗我部元亲认清形势，避免遭到织田信长的残酷报复。不过他们可能不知道，这只四国蝙蝠学到的第一个军事原则就是握紧长矛，击敌面门，勇往直前。1582年，织田信长发动四国征伐，从战略上看，长宗我部元亲的选择是不明智的，除非他能够消灭织田信长，否则没有哪个统治者能接受四国被一股势力控制。我们看一下四国岛的位置，由于中国地方和九州岛的阻隔，加上自身又多为山地，四国岛的确是贫瘠之地，但其位置却很特殊，一旦控制整个四国，既可以登陆近畿地区对政权造成威胁，又可以与中国地方和九州私下勾结，形成割据势力。因此织田信长的四国征伐绝不是虚张声势，长宗我部家族已走到了危险的边缘。然而错误的选择却收获了最好的结果。6月2日，明智光秀突袭本能寺，织田信长被击杀，倒在了去征伐蝙蝠的路上。各方势力迅速做出反应，没有人再顾得上四国的事儿了。长宗我部元亲一边和柴田胜家、德川家康配合，牵制着丰臣秀吉，一边拿下了阿波国、赞岐国和伊予国。1585年，长宗我部元亲实现四国制霸。然而就在同年，丰臣秀吉也终于搞定了东边的对手，开始回头收拾四国了。
丰臣秀吉对待四国的态度和织田信长大同小异，所以故事再次重演，丰臣秀吉启动四国征伐。唯一不同的是，丰臣秀吉出发前没有去本能寺。面对丰臣秀吉可以控制半个日本的资源，仅仅一个月后，长宗我部氏宣告失败，被迫交出伊予国、赞岐国、阿波国，只保留原先的土佐国。不过丰臣秀吉的这个决定其实并不算残酷，看看长宗我部元亲曾经的朋友圈，明智光秀、柴田胜家、德川家康，我觉得丰臣秀吉没杀他，还让他保留着土佐国，已经是比较宽厚了。1586年，长宗我部氏参加丰臣秀吉的九州征伐战，在被后世称为战国第一懦夫的仙石秀九的指挥下，元亲的长子长宗我部信亲和三好氏名将石河存保成为炮灰，命丧户次川之战。信亲的战死对长宗我部元亲打击很大，因为次子香川亲和和三子金野亲忠已分别送出去继承了香川氏和金野氏的家业。经过斟酌，元亲立四子长宗我部胜亲为继承人。1587年，次子香川亲和因继承一事抑郁而终，死因不明。1588年，长宗我部元亲逼侄子吉良亲实和堂弟比江山亲兴切腹自尽，原因是有传言他们曾反对胜亲继位。至此，长宗我部元亲在稳固幼子胜亲地位的同时，对家族内部的一些隐患势力进行了清理。1598年，丰臣秀吉去世。丰臣秀吉去世三个月后，德川家康到长宗我部元亲家中相聚闲谈，闲谈内容无人知晓。1599年，政局已变得相当不稳定，所有人都知道一场新的洗牌行动即将到来。可惜的是，此时长宗我部元亲的身体已经不行了。在丰臣秀吉去世十个月后，长宗我部元亲去世。去世前，元亲将三子金野亲忠囚禁，以确保胜亲作为继任家督可以快速展开行动。1600年，在长宗我部元亲去世一年后，官员之战爆发。长宗我部胜亲原本打算加入德川家康的东军，但最后鬼使神差地加入了西军。具体原因一说是和德川家康未谈拢条件，一说是联络人被困，导致未能与东军取得联系。总之，西军战败，而长宗我部胜亲又将囚禁的三哥金野亲忠杀害，导致德川家康以弑兄为借口剥夺了长宗我部氏的所有领地。1614年，抱着复兴长宗我部氏的幻想，长宗我部胜亲先后参加了大阪的东之阵和下之阵，但由于双方实力太过悬殊，战败被俘。织田信长说的其实没错，和统治者相比，长宗我部氏只是一只弱小的蝙蝠，但在这个贫瘠的小岛上，总有蝙蝠想如飞鸟那样展翅翱翔。什么信长、秀吉、家康，什么螳臂挡车、不知进退，无非是赢了站着，输了躺下，至死方休。1615年，长宗我部胜亲在京都与自己的六名子女一起被斩首，长宗我部直系一门灭亡，长宗我部氏的故事至此结束。此外，那些因伊岭具足制度而享有武装的长宗我部氏家臣，因难以驯服而成为下等武士，被称作土佐藩乡士，遭到幕府的差别对待和打压。1836年，一个男孩在他土佐藩乡士的家中诞生，名叫坂本龙马。他出生地10公里外就是那个蝙蝠起飞的地方，长宗我部氏居城冈峰城。下面聊几个景点，并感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欢迎大家点赞、收藏、投币、转发，谢谢。若宫八幡宫位于高知县长滨市，于1185年建立，为源氏创建的五家神社。据说1560年，长宗我部元亲在人生出战之前，曾在这里祈祷，最后果然获胜，从此踏上征战四国之路。神社外院立有长宗我部元亲的雕像，雕像之下为元亲毕生的梦想——四国全境地图。土佐神社位于高知县高知市，据说出征九州之前，
长宗我部元亲来土佐神社祈求胜利，结果头上的斗笠撞上神社的鸟居而折断，家臣们觉得有些不祥，元亲并未在意，结果长子长宗我部信亲在死战中阵亡。沉重的打击使长宗我部元亲近乎疯狂，他下令推倒神社面前的鸟居，此后再不修建，并将鸟居投入海中。庆应元年地震后，鸟居再次露出海面，被认为是神迹，鸟居得以再建。一条神社位于高知县四万石市，现在神社的位置是日本战国时代统治当地的土佐一条氏的中村御所所在地。一条兼定失败后，此处渐渐荒废。1607年，一条氏遗臣在这里建造了祭祀一条氏历代当主的祠堂。1862年，土佐藩在此基础上建造了神殿，成为了现在的一条神社。每年11月还将举行盛大的一条大祭。关于日本战国的其他故事，我们下次再聊。